国际新闻来看，英国将正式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步协定 （CPTPP）。这是英国伫2020年脱离欧盟以来加入的头一个重要的贸易协定，嘛是 CPTPP 对2018年以来头一届有新的成员。签署协议正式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步协定 （CPTPP）。就留伫纽西兰奥克兰举行的部长级会议期间。 英国得到现有的11个成员国家批准加入，这是英国伫2020年脱欧了所参加的第一个重要贸易协定，也是 CPTPP 自2018年生效以来第一笔新增加会员。That this was done in a way that maintains the high standards of the agreement, sets an exemplary precedent for future accessions. With the UK now in the fold, this agreement covers more than 500 million people globally. It's worth over 15% of global GDP. 英国的加入也代表 CPTPP 自亚太地区扩展到欧洲。纽西兰是今年的轮值主席国家。英国伫今年3月底，依照共识国的原则核准加入进程，就已经甲马来西亚一个汶莱以外9个经济体缔结自贸协定。 因过加入 CPTPP， 也个需要英国的国会加政府的审查批准等法律程序。Already, more than 500,000 Britons work for companies from CPTPP member nations, and our membership is going to create many more opportunities for all our people. It will also open access to huge markets that represent the future of trade. 因若中国申请加盟，现有的11个经济体之间看法无相同。东南亚的新加坡、马来西亚加越南是支持，日本加澳洲的态度是保留。澳洲代表接受访问时阵讲，即马为中国入会设立相关的讨论工作小组也阁上早。日本的经济再生大臣后藤茂之也讲，会员国之间有共识，对有施加压力的行为，无法度遵守法令，以符合标准贸易的国家地区，无法度加入 CPTPP。 敢若是暗中伫咧指用贸易手段对其他国家施加压力的中国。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译。